探勘工人从地底几百米深处取出一根完整的圆柱形岩心，这是地质勘探中非常重要的一手资料。岩心是用空心钻头钻出来的，钻头从岩石外侧旋转切割出一个环形通道，中间的岩石被完整保留在岩心管内。当钻到设计深度，工人将它从地下拉出来，地质专家就能拿到一份原样保留的岩层剖面结构，作为可以被反复观察与化验的地下实物样本。对油气勘探来说，岩心能直接看到储油岩石的长相，测量里面的孔隙有多大，油气能不能流出来，从而判断地下有没有石油，储量大不大。对矿产勘察来说，岩心磨成粉末，化验品位，可以算出地下有多少矿物可以开采。